我这个五角还大呀！哎呀，左鹏，那是五角，那是鸵鸟。天生大鸟了，我没看到过。七哥，那个拿来啷个吃啊？红烧水煮拿来烤，多整几个味道。要吃的来帮忙哦！来哎呦，这个啊，那个腿子才叫大哟。对的，那个屁股才叫大，都是一斤多。等会儿把屁股洗干净点喽。哎呀！哎呀，这个今儿把这个腿都给我了。嘿，你才玩不哟？哎呀，这个长啊！嘿嘿。七哥，那个100-200斤哪里吃得完喽？哎呀，你就把生人队的喊起来，打伙吃。晓得嘛？哎，对了，记得把阮大姐喊起来，不要晓得了。哎呀，是吧？啊，这个是你的，大家烤鸡，嘿，好难吃。洋葱、芹菜2斤，进去，柠檬猕猴桃、盐、胡椒、高度白酒，搓拌均匀哈。好，整大头的咯。好，要得。哎，七哥，你加猕猴桃是起啷个作用呢？我都不晓得，就问他们。来，是吧？上路。要得。先烤它1个小时，把水分烤干。冷水下锅，姜葱、胡椒、高度白酒，那个要把穿透哈，内脏拿来炒泡豆了哈。干嘛？过年了，这个是不是又带个女朋友回来？啥子又带过啊？跟你二狗一样吗？一年换几个？哎呀，又不是没看到过，就是隔壁生产队的，还娃儿年龄，就跟三娃儿差不多大了。哎呀，二哥年龄大了会心疼些。穿透了，拿起来洗它2道哈。锅中加入菜籽油，来瓢猪油，经过油炒的它就香哈。舀的料火爆，水分爆干，油爆清凉，当然叫花椒，再辣的可多点哈。姜蒜、黑豆瓣、炒香出色，去腥之间的香料粉，来2罐1门没喝完的啤酒，啤酒不够泉水来抽，按到起哈，盐、白糖、酱油，小火煨它40分钟哈。烤得差不多了，把花椒倒哈，打上辣椒面、孜然粉，再刷点蔬菜籽油在这头哈，再放在烤箱头哈，烘它5分钟。烧得差不多了，红腰豆放下去，然后加入鸡精味精，好把盘子拿起来起锅。来喽！哎呀，香嘞！泡椒料炸1锅成菜，泡椒倒下去，快速的翻炒，芹菜、葱节、小米辣倒进去，鸡精、味精、白糖，来点锅边汁哦。来，大家不要客气哦，吃。整。来这儿去，那个带皮子的吃安逸。哎呀，那个好，哎呀，不行。哎呀，这个那个八个呀！先生，那我的要碗汤，这个汤矮得很，谢谢。来，小心烫了哈。来，老板子，这个牛包，来。这个，香。那个红烧的上来也入得很。糯叽那个。哎呀，七哥，你这口的好入味了，香得很呐。哎，多菜啊！哎，好好吃哦。可惜表姐没有来二哥。哎呀，没来吗？到时候给他包点回去。都忙起整咯。还不我多。来，我讲。来，我讲。